大家早上好，今天天气有点冷，院子里已经没有什么要修的车了，都开到车间里边了。咱们去车间里边看看吧。看看这个车，荣威，这个玻璃水不是玻璃水壶，是这个防冻液的水壶漏水，买了一个新的，回头给它装上去。升起来看的时候，检查的时候发现它那个机油压力开关还漏油，也给它换一个。看看这个车，皮带响，换了新皮带还是响，反正水壶喷点水就不响了。等这上面的水磨干了，它就会又响。这是个什么车？这是个猎豹。就是这个轮响。我这个正啊，我这舵轮啊。对，这个舵轮，你把它拆下来看看。这边这个好了吗？还响吗？哦，不响了。干干的，我没问题。丰田 RV4 换了一对喇叭，换了一个方向机，换了一个右前半轴，还换了一个发动机鸡爪，装好就可以交车了。这个老本田 CR-V 电瓶没电了，放时间太长了，充会儿电在这儿。这是丰田 RV4 换下来的方向机，还有半轴。这个方向机里边都生锈了，这个轴晃的厉害，咯啷咯啷响。这个半轴这边这个花键生锈了，你看。这个也是一响生锈了，我记得还打掉一块，这儿还打掉一块。哪有问题啊？你把这个拿出去吧，别在这儿放着了。